见我，考场之内有贤者。凡事都有明主的，高中不会心得意。罗棒不会欣赏字，命中有时终逍遥。命中无事莫强求，娘子时辰不早，为父也该启程了。官人，你且稍待，为妻与你收拾行装，送你一程。多谢娘子。官人，行李收拾好了，咱们走吧。娘子请。官人，请。